这个鲤鱼越来越兴奋了，这可怎么办呢？我在这里呢打了一个1000斤重物，准备搞巨物的，没想到呢我被这里的鲤鱼折磨死了。不管用什么窝料，全部都是鲤鱼。没办法，我只能向各位股东大哥们求助了。今天有一个喂鱼的股东给我寄来了一个解决鲤鱼的窝料。我这个喂鱼的股东大哥他就说啊，他这个窝料专搞巨物，只不过呢味道有点特别。今天就来看一下啊，他的窝料是怎么一个事儿。味道有点特别吗？我来闻一下。还好啊。Later。兄弟们，我实在是受不了了啊！得有6-7斤吧，它全部都是臭的呀。为了搞到我心心念念的大草鱼，我决定还是试一下。现在就把它搞进去，咱们看看怎么个事儿啊！今天这位喂鱼股东给我寄来的窝料一打下去，我就感觉大事不妙了。为什么呢？大家接着往下看啊。这打窝的效果真是完全出乎我的意料之外，一边打窝一边就有鲤鱼进窝了。之前我在打窝的时候，窝料刚下水的时候，鲤鱼还是会象征性的跑一下再回来，这可是一边打一边进窝。这下好了，直接不背人了。到底是这位股东大哥的窝料太猛了呢，还是这边的鲤鱼太疯狂呢？那么这位股东大哥寄过来的窝料是不是真的能把我心心念念的大草鱼给游进窝呢？让我们接着往下看。股东大哥的秘制窝料臭玉米打下去不久，窝子里面黄尾寻味而至。可能黄尾是真的喜欢这种又大又冲的味型吧。看这一群进窝的黄尾在窝子里面都舍不得走。各位股东大哥们，你们还真别说，这种窝料还真有惊喜，我们就真的在窝子里面看到了一条草鱼。看这条草鱼低头吃了一颗玉米就离开了，会不会是被这个味道熏得慌啊？先别说草鱼喜不喜欢这种味型吧，我觉得钓黄尾的钓友们真的可以去尝试一下。根据视频里面的反馈啊，这种窝料的味型还是蛮吸引黄尾的。这群黄尾在窝子里面逗留的时间远远的超出了我们之前打没有味型的干玉米逗留的时间。当然这个情节是一个意外，我们的目标鱼还是草鱼。来看一下这位股东大哥的秘制窝料会不会对草鱼真的有神奇的效果呢？我们继续往下观察。这段视频是随后1个半小时的快速播放的画面，我们在视频中可以看到窝子里面鲤鱼和黄尾来来往往。首先是小鲤鱼进窝，很快就把地上的窝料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吃得差不多。随后就是个体稍大的鲤鱼进窝，它们又再进一步的把窝子里面洗劫一空。但是在这个时间段，我们又看到了有一条草鱼进窝。不过这条草鱼再次来到窝子里面的时候，很明显窝子里面已经没有食物了，也就是说留不住它了。各位喂鱼的股东大哥们，大家说说，草鱼的不能留窝是不是跟鲤鱼的太能吃，它们把窝料都吃光了，导致草鱼不留在窝子里面有非常大的关系呢？如果真的是这样，那么我消灭鲤鱼的计划看来真的是迫在眉睫，要上线了。在之后的时间里，我又仔细的观察了好长时间，发现这群鲤鱼依然是意犹未尽，在窝子里面舍不得走。不过呢，再也没有看到草鱼进窝的影子。那么草鱼会不会在窝子附近游走呢？为了验证这个想法，我又把摄像机拿起来重新换了机位，来寻找草鱼的身影。接下来看到的画面是这样的，窝点附近有结构的地方，我们发现了鲤鱼更大更多。调整好机位之后，我们在这个地方看看能不能发现草鱼的影子。经过一段时间的观察之后，我们发现窝子里面全是忙碌而兴奋的鲤鱼，这个数量真的是太惊人了。不知道屏幕前有多少喂鱼的股东有见识过这么多的鲤鱼数量。那这些都是我喂出来的啊。虽然这位股东大哥寄过来的秘制臭玉米对草鱼的进窝有一定的作用，但我还是决定放弃使用这种窝料，
主要有2个方面的原因。一方面是这种窝料会让鲤鱼更加的兴奋，简直可以称得上是歹徒兴奋拳。另外一方面，又该有一些人会说我用这种窝料会污染环境哦。希望各位喂鱼的精神股东们理解并支持我。不过还是要感谢一下这位喂鱼的股东啊，股东大哥。但是鲤鱼这么疯狂，该怎么办呢，大哥们？